各位朋友，我先问你们一个问题：你们家里的冰箱顶上现在放了什么东西？这些年我走遍各地讲学，有幸去过很多家庭，冰箱顶上会出现的东西，我说出来你都觉得熟悉。有的喜欢放药瓶，一排排的保健品，吃了一半的钙片、维他命；有的习惯放饼干盒、糖果罐，孩子随手往上一丢；有的放杂物、旧报纸；还有人喜欢放一盆假花，觉得喜气洋洋，觉得这样能招财；还有很多不一样的东西。各位，我今天就是要告诉你，你以为无所谓的这个习惯，正在偷偷损掉你家的财运，甚至损掉你家人的身体状况。不是我在吓你，是易经里面的智慧，是经过一次又一次在真实家庭里验证过的道理。你先不要急着反驳我，也不要觉得我是在讲玄的。今天我讲冰箱，不是教你怎么用，是教你怎么不漏财。有5个用冰箱的禁忌，每一个都在偷你家的钱，放得越久漏得越多。还有一样东西放在冰箱上，不是摆设，不是装饰，是让你的财运直接提升的关键。今天讲完，你回家第一件事就知道该怎么做了。我先从你可能想不到的地方开始讲。古早时代衡量一个家庭富不富，不看存款，不看房子，就看一个东西，米缸。米缸满不满，决定了这家人心里安不安。粮食就是命，粮食就是钱。这2件事在我们老祖宗眼里是同一件事。米缸空了，人就慌，做什么事都底气不足；米缸稳稳满着，人心自然就定，遇到事情也扛得住。你们现在哪个家庭客厅还摆一个大米缸？没有了。可是这个功能消失了吗？没有，它只是换了一个形式存在而已。现代家庭的米缸是什么？就是冰箱。你仔细想，冰箱是拿来做什么的？是储存食物的。食物在易经里代表什么？代表养命之源，是财最具体的表现形式。所以我常跟学生说，不要小看这个每天开开关关的方形铁箱子。在风水的眼里，它不是普通家具，它是你家里的暗财库。什么叫暗财库？暗就是你平常不会去注意的地方，可是到了真正关键的时刻，它决定你撑不撑得过去。你的银行账户，你的钱包，那些是明财库，是给人看的。冰箱是暗财库，是你家里真正的底气所在。暗财库一旦守不住，就算你拼命在外头赚，钱也会从你看不见的地方漏光。很多人跟我说，曾教授，我明明赚得不少，可是就是存不住。我听到这句话，第一个反应不是翻他的八字，而是问他，你家冰箱现在里头放了什么？顶上放了什么？状态是怎样的？这一问，问题往往就出来了。在易经里，万物都有五行，都有阴阳，冰箱也不例外。很多人第一反应说，冰箱五行属水，因为它冷。这个答案错了。冰箱的外壳是什么？是金属，里面运转的是什么？是金属机械。所以冰箱的本质，五行属金。在八卦里，金对应的是乾卦与兑卦。乾为天，刚健而持久；兑为泽，收敛而聚气。这2个卦有一个共同的特性，就是收，能收才能藏，能藏才能聚财。那为什么很多人觉得冰箱属水？因为它在运转的过程中会产生冷气，冷气凝结下来是什么？是水。在五行相生的理论里，这叫金生水。风水里有一句铁律，山管人丁，水管财，水就是财。冰箱这个东西本质上就是一台不断用金去生水的机器，是一台活生生的造财器。这不是迷信，这完全是易经的道理。但是光懂这个还不够，你还要知道冰箱生出来的这个水
是寒水，是冰水。在易经里，坎卦的水是咸水，是往下沉的力量。水太深太阴，容易让人陷进去出不来。这种过重的阴寒之气对应到财运，就是钱进来了，冷冰冰的出去了，也冷冰冰的留不住，用不活。所以冰箱是一把双面刃，用对了，它是你家的暗财库，帮你把财气凝聚住；用错了，它就是一个不断往外漏财的破洞，而且漏得无声无息，让你找不到原因。今天我要讲的就是这把双面刃，哪几个做法是在往里漏财，哪一个做法能让它真正为你所用。我先讲5个禁忌。这5个禁忌，我走遍台湾看过的100个家庭里面，至少有80个在犯。你现在就可以走到冰箱前面对照看看，有几个是你家的情况。第一个禁忌，冰箱顶上放微波炉或烤箱，这是我看过最普遍也是最致命的一种。很多家庭厨房小，觉得冰箱顶上空着也是空着，就把微波炉往上一叠，说省空间又方便，两全其美。各位，你知道这在五行上叫什么吗？叫水火不容。冰箱里面是冰冷的，属金生水，微波炉；烤箱是加热的，属火。你把一个火炉压在一个金库上面，在五行上叫火克金，在气场上叫水火交战。财库天天在打架，财气怎么可能稳？从物理角度来讲，这个问题也是实实在在的。2台都需要散热的电器叠在一起，热气出不去，2台都加速老化，电费也多耗，这是看得见的损失。但看不见的损失更严重。这种乱掉的气场，最直接影响的是家里的女主人，家里莫名出现疲惫感，女主人做事提不起劲，身体3天2头出小状况，钱在不知不觉中流掉。很多时候根本的原因就在这里，在家里的财库上，水跟火每天在那里厮打，整个家的气场不可能安稳。我之前在台中遇过一个开小吃店的老板娘，课后来找我说，曾教授，我生意就是做不起来，身体也一直出状况，说不清楚哪里不对，就是觉得累，提不起劲。我问了几个问题，问到冰箱，他说冰箱顶上不只放了微波炉，还加了一个电热水壶。我当时就跟他说了一句话，你这不是在用电，是在烧你的金库，火一烧，金一化，财气怎么留得住？他回去把东西撤掉。不到半个月，他说店里进账明显好转，自己的精神状态也改善了很多，整个人轻松不少。这就是气顺了。第2个禁忌，冰箱顶上堆满瓶瓶罐罐，这种就是我一开始说的，你们心里都有数的那一种。药品、保健品、茶叶罐整整齐齐排一排，甚至叠成2层3层。很多人还觉得这样很好，说这些都是养生的东西，放在高处天天看得到，提醒自己记得吃。各位，你把这些东西放在财库顶上，不是在养生，是在压财。在易经里，这叫艮卦过重，艮为山，山是静止的，静止的东西压在财库上，钱当然动不了。这种家庭最典型的感觉是，事情永远差临门一脚，快要成了，卡住，薪水刚进账，马上有事情把钱花光，努力了很久，就是感觉在原地转。这不是命不好，是财库被压住了，气路不通。尤其是药品和保健品，这里我要特别说一句，药是什么？是用来对付疾病的东西，它本身带有一种有病的气，你把这个气放在财库顶上，在无形中是在告诉天地，这个家是带病的状态。财库带病，财气自然不旺。
把这些东西挪开，放进收纳柜里，财库才能清明。台南有一个做进出口贸易的老先生找我来谈，说生意最近一直卡，款项收不回来，合作伙伴也出了问题，搞得他焦头烂额。我问他家里有没有什么最近新添的东西，他想了想说冰箱换了一台大的，顶上现在可以放更多东西，所以他老伴就把平时吃的一大堆保健品全摆上去了，整整摆了2排。我说那些东西今天就挪走。他问真的有关系吗？我说你试试看，3个礼拜之内给我回复。20天后他打电话来说那笔拖了很久的款，对方主动联络说要结清。另外一个卡住的合作案也有了新进展，说整个人都松了一口气。第3个禁忌，冰箱顶上放红色假花或其他装饰假花。很多人觉得红色喜气，觉得这样能招财，还煞费苦心调了一盆看起来很漂亮的假花插在花瓶里，摆在冰箱顶上，觉得家里添了一份喜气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做法是双重破财。第一重，假花是死气，真正的气场是从真实的生命力里来的，假花再漂亮都是一口死气。在风水里，以假乱真，天地不容。你在财库上放死气，等于在告诉天道，这户人家的财运已经停摆了。第二重，红色属火，火克金，你的财库本质属金，你在上面放一盆红色的东西，是在持续不断地克你的财库。这种情况最容易引来投资出问题，合作破局，或者一连串莫名其妙的破财事件，每次都不大，但加起来让你喘不过气。你摆的是假的喜气，收到的是真的损失。有一个台北做建材生意的学员来找我，他说这2年流年不利，生意谈好的合约突然作废，车子无端被追撞，就连在家喝水都能卡到牙缝。他太太身体也开始垮，脸肿，精神萎靡，看了好几个医生都没什么起色。他说他已经快撑不下去了。我听他说完，问了他一个问题，你家里最近有没有动过什么大件的东西，或者添过什么摆设？他一拍大腿说半年前换了一台大冰箱，因为老伴喜欢，还在冰箱顶上放了一盆红色的塑胶花，觉得招财。我当下告诉他，今天回家第一件事就是把那盆花拿掉，然后按照我说的方法换上一样对的东西。第2天下午他打电话来，声音抖着说拖了半年的一笔货款，上午突然主动汇过来了。他太太早上起床脸明显消肿了，精神好了很多。这不是神话，这是气场调顺了之后天道给的回应。第4个禁忌，冰箱正对大门，或者摆在气流直冲的走道上。财库要的是稳，稳才能藏得住。你把冰箱放在大门正对的位置，或者放在家里人来人往、气流最乱的走道上，这在风水里叫财库当冲。冲就是冲散，是把财气打散的力量。这种情况往往表现为钱刚进来，马上就有事情把它花掉；计划刚定好，马上就出变化。明明已经快要稳定了，就是稳不下来。很多台湾老式公寓格局，厨房小，冰箱不得不放在客厅，这是没办法的事。但就算放在客厅，也要记住几个原则：第一，绝对不能正对大门；第二，背面要靠实墙，不要悬空，背有靠山，财库才稳；第三，左右两侧要留一点空间，让气能流通，不要把冰箱紧紧夹死在2堵墙之间，
高雄有一个年轻的工程师，我就叫他阿明好了，30出头，一个人租屋住。他来找我的时候，整个人的状态让我多看了他一眼。说话声音很小，站姿往前塌，两手插在口袋里，是一个对自己失去信心、长期提不起劲的样子。他说这2年脑袋常常转不动，刚被公司裁员，投了几十封履历都没回音，和女朋友的感情也快撑不住了。我问他冰箱放在哪里，他说放在靠近门口的地方，房间小没办法。冰箱正对着进门的气流，财库挡在入口，外面的气一进来就直接冲着财库打，当然稳不住。我告诉他把冰箱位置调整一下，不要正对门口，哪怕只是侧移一点，让气流不直接冲着他都有差别。他照做了。第1周他说家里感觉没那么压抑，心里比较安稳，睡眠也好了一些。第3周他说猎头突然联络他，给了一个比之前薪水高了将近30%的机会。他和女朋友的关系那种莫名的烦躁感也消失了，2个人开始能够好好说话，环境一顺，人的状态跟着顺，机会自然就出现。这不是偶然，这是天道。第5个禁忌，冰箱里面塞满过期食物，或者常年空空如也。这个禁忌很多人没想到，大家以为风水只管外面，管位置，管顶上放什么，却忘了里面的状态也是财库的一部分，而且是更核心的部分。财库的里面代表你真正藏得住的东西，里面的状态就是你财运底子的状态。冰箱里头有2种最糟糕的状态，第一种是空空如也，就放几罐饮料，这在易经里叫坤卦失位，地气不足，承载不了财气，财库空了，就算外面的钱进得来也留不住，因为根本没有东西在里面撑着底。很多人说我一个人住懒得煮，所以冰箱没什么东西。我说那你财运就是懒得来的那种，偶尔进一点马上又出去，从来没有厚度。第2种是腐，冰箱里塞满了过期食物，结冰结硬的冷冻肉，放了1年都没动过的东西，开了一半黏黏的瓶罐，这是腐气，是死气，是财库里面在养一口烂气。腐气积累，轻则让人疲惫，运势低迷，重则引发各种莫名其妙的意外和麻烦。前面讲到的那个高雄阿明，我除了告诉他调整冰箱位置，还告诉他第1件事就是把冰箱里面过期的放太久的东西全部清掉，换成新鲜的蔬菜水果，让财库里面有活的生机。他说里面有好几样冷冻食品放了快1年，硬得像石头一样。我说你这不是在存粮，是在把自己的人生冻住。各位，清冰箱不只是卫生的问题，是你主动清除家里腐气死气的动作，是让财库保持清明的功课。懒得清，财运就跟着懒，这是真的。讲完5个禁忌，现在要讲那个解法。很多人听到这里，心里已经开始打算盘，是不是要去买什么几万块的玉器，或者请一个开过光的神兽回来镇走。我先说一句实在话，真正有用的风水从来不复杂，也不昂贵。大道至简，最好的东西往往就在你生活周遭，甚至就在你钱包里头。我今天要告诉你的这一物，不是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，你现在就能做到。材料就在你家里，就是一个红包，里面放6枚硬币。你先别急着笑，先把这个道理听完，你再笑不迟。我先从数字开始说，为什么是6？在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《河图洛书》里头，有一句话叫做“天一生水，地6成之”。这句话什么意思？天一是水的起点，是水气诞生的源头。
第六是水的层数，是水气汇聚成库，真正凝固成财的那一步。一生六层，这是水从无到有，从散到聚的完整过程。六这个数字在五行里代表的是水气成库，是财气从流动变成收藏的临界点。你现在明白了为什么是6枚，不是5枚，不是8枚，不是随便把6枚是和天道对应的，是水库风口的数字，是把流散的财气真正锁住的关键。再来说，为什么是硬币，不是纸钞？硬币是金属，五行属金。前面我讲过，冰箱的本质五行属金，金生水。冰箱是一台造水的机器，是你家里的暗财库。你把属金的硬币放在属金的冰箱上，叫做同气相求，叫做金上加金，金气凝聚，然后金生水，水入库，财气在这个位置就被扣住了，跑不掉。纸钞是纸，纸五行属木，木和金之间是金克木的关系。你把纸钞放在金的财库上，是在让财库克自己放进去的东西，财气进得来，留不住，会被慢慢耗散掉。所以一定要用硬币，不能用纸钞代替。硬币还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圆。圆代表什么？代表圆满，代表没有缺口，代表财气不会从边角漏出去。古钱币外圆内方，外面是天道的圆融，里面是做人的方针。这个设计不是随便来的，是老祖宗把天地的道理注进去了。现代硬币虽然没有方孔，但圆的形制保留下来了，圆满聚财的气依然在。那么具体要用哪几枚硬币？最理想的组合是用6枚新台币硬币，面值1元的。为什么选1元？在河图洛书里，天一生水，一是水的起源之数，也是万物生发的起点。你用6枚1元，6乘以1，是在把天一生水和地6乘之这2个数字同时激活，让它们在这个位置形成完整的水库格局。有人会问，可不可以用5元的、10元的、50元的？我告诉你，面值越大越好，这个想法是世俗的逻辑，不是天道的逻辑。在这里用的是数字的气，不是钱的气。1元的1才是水的源头之数，才和天一生水对应得上。你用50元，数字是50，5是土，土克水，你反而在破坏这个水库格局。所以就用1元6枚，不要贪大，不要换这6枚硬币，要新的还是旧的？最好是新的，或者至少是干净的、亮的。新硬币代表新的气场，是没有被旧的能量污染过的。旧硬币如果用，要先用清水冲洗干净、晾干，让它的气场复位，再放进红包里。破损的、有缺口的硬币绝对不能用。破损之金是废金，不能聚气，放进去是在往财库里掺杂质。现在说红包，为什么要装在红包里，而不是直接把6枚硬币摆在冰箱顶上？红色在五行里属火，火克金，你直接把金放在外面，红色会克它，这个力量就散掉了。红包是用来包住这股金气的，是给这6枚硬币一个封口，封口了，气才锁住，才不会散溢出去。而且红包本身有一个很重要的象征意义。红包是什么？是给的东西，是祝福，是喜庆。你用红包来装这6枚硬币，是在告诉天地，这是我主动为这个家准备的财气种子，是我有意识的在财库里种下的东西。天道感应的就是这份主动，这份有意识。红包口要封好，不要开着的红包气是往外流的，封好的红包
气才是往里聚的。封口的方式不拘，折好压住就可以，或者用一小段胶带封口都行。放的位置要放在冰箱顶上靠内侧，靠墙的那一端。为什么靠内侧？内侧是背靠石墙的方向，背有靠财库才有根。靠外侧是悬空的方向，财气容易从那个方向流散出去。记住，财库要的是背有靠山，靠墙的那一侧才是聚气的位置。放好之后，不要随意移动，不要隔几天就拿起来看看里面有没有变化，不要当玩具。你一直去动它，气场就一直被打断，财库的气就稳不下来。放好了，就让它在那里，它自己会做它的事。那么多久要换一次呢？每隔12个月，在正月的时候把红包取出来，把里面旧的6枚硬币拿出来，换上6枚新的硬币，装进新的红包，封口放回原位。这叫定期更气，是让财库的气场保持活跃不陈旧的动作。换下来的旧硬币可以当作日常零钱正常使用，他们已经在财库里待过1整年，身上带着聚过的财气，花出去也是在把好的气场往外散播。你觉得太麻烦吗？1年1次，把这5分钟当成你给家里财库做的1次保养。1台车你都知道要定期保养，你的暗财库难道不值得这5分钟？现在我要告诉你，这个方法放下去之后，最先感受到的变化通常是什么？不是马上中奖，不是钱从天上掉下来，最先感受到的往往是心里那种莫名的烦躁感少了，睡眠比以前好一点，家里的气氛比较平稳，人际关系上那种说不清楚的摩擦感减少了。这些是气场开始顺了的信号。气一顺，人的状态就跟着顺，人的状态顺了，做决定的时候眼光比较准，说话比较有底气，遇到机会反应比较快，抓得住。这才是财运真正开始转的过程，不是一夜暴富，是一步一步的把漏出去的财气收回来，把原本应该属于你的东西慢慢的引导回来。我在台北有一个学员姓陈，开一家小贸易公司，30几个人的规模。他来找我的时候说，这1年多来公司一直在漏财，账面上看起来还好，但就是存不住，每个月总有各种意外支出，要么是设备坏了要换，要么是某个员工突然出问题要处理，要么是一笔合同最后款项收不回来，林林总总让他精疲力竭。他说，我不是要发大财，我只是想把该收进来的钱收住，别再这样漏了。我去他公司的时候，进厨房看了一眼，冰箱顶上放着一台小烤箱，一排保健品，还有一盆快枯掉的假绿叶，3个禁忌全中。我告诉他，这3样东西今天就清掉，然后按照我说的方法，准备6枚1元硬币，装进红包，封好口，放在冰箱顶上靠墙的位置。就这一件事，先做这一件事，他照做了。第1个礼拜，他说公司里那种说不清楚的烦躁气氛消散了很多，员工之间的摩擦少了。第3个礼拜，拖了4个多月的一笔尾款，对方主动打电话来说这个月会结清。第2个月，谈了很久一直卡住的一个新合同，顺顺当当地签。他打电话来跟我说，曾教授，就6枚1块钱的硬币，把我1年多的漏财局给堵住了。我说，堵住的不只是漏财，是你家财库的气，终于归位了。还有一种情况我要特别说，如果你家里确实找不到新的1元硬币，或者你住的地方买不到新的，有没有替代方案？有，但要记住，替代方案的效果
不如原方案完整，只能说是次选。第一个替代是用6枚日期最近最新的旧1元硬币清洗干净晾干后使用。旧币气场有之前的残留信息，清洗是在净化，让它尽量恢复中性，再入红包。第二个替代是找6枚其他干净、完整、没有缺损的金属硬币，但要注意，不能用5元，不能用50元。这2个面值的数字5，五行属土，土克水，会破坏水库格局。10元硬币可以用数字1加0，取其一之意，聚水之气还在。第3个替代，如果实在找不到合适的硬币，可以用6个小的铜制物件代替，比如6个铜扣、6个完整的铜钱复制品，装入红包，同样封口，效果比硬币弱一点，但方向是对的。这3个替代，能用原方案的还是用原方案。6枚新的1元硬币，这是最完整、最到位的组合。不要因为嫌麻烦去找替代，多跑一趟找新硬币，这个麻烦值得。基本的方法说完了，我再多讲几个延伸的细节，这些做对了，效果会更完整。冰箱里面的整理，很多人以为不重要，其实这是财库底子的问题。几个原则你记着：第一，保持7、8分满，不要全空，也不要塞得满满当当，喘不过气。易经里说，水满则溢，月盈则亏。太满的东西容易出问题，财库7、8分满，才能继续装新的进来，才有空间接纳财气。第二，食物要分类摆放，各就各位，井然有序。这对应易经里的天地有序，凡事各归其位，气场才能稳定。冰箱里乱七八糟，横一个竖一个，找东西翻半天，这个乱气对应到你的财运，就是事情永远理不清，东一头西一头，到头来空忙。第三，定期清理，不要让过期的东西待在里面，每个月固定清一次，把过期食物、放太久的东西全部清掉。每次清冰箱，就是主动清除家里的福气、死气，让财库的气场保持清明。这个动作做起来麻烦，但它指孔子说吾日三省吾身，就是每天要检查自己，要主动维护自己的状态。你连冰箱都懒得清，你的财库怎么可能干净？你的财运怎么可能清明？懒是财运最大的敌人，不是命不好，是懒。再来讲冰箱门，冰箱门开关是财气进出的通道，很多人冰箱门关不紧，或者开了门就一直开着，站在那里发呆看半天，不知道要拿什么。财门不顾，财气一直在往外跑，这是一个很多人没注意的漏财细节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冰箱门上贴的太多东西，磁铁、便条纸、孩子的成绩单、各种优惠券贴得密密麻麻。冰箱门是财库的正面，是最直接接受气场的地方。你在财库大门上挂满广告牌，气场乱，财路跟着乱。如果真的需要贴，保留最重要的那1、2张，其余的清掉，让冰箱门保持干净清爽。到这里方法都说完了，但我还要再多说几句，因为有些更深的道理不讲清楚，你做的也只是做到表面。易经里说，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天道是运动的，是永远不停歇的。一个人要顺着天道走，自己也要是动的，是活的，是持续精进的。你把冰箱调好了，把红包硬币放好了，这是把外在环境调顺了。
是把气场调顺了。但你自己这个人，你做人的方式，你对待家人的态度，你处理事情的格局，这些才是决定财运能走多远、走多稳的根本。这些年看过太多这样的情况，有些人把所有风水都做到位了，家里干净亮堂，冰箱摆得一点差错都没有，可是财运还是起不来。这种时候我通常只问他一个问题：你最近对身边的人好不好？10次有9次他会沉默一下，然后慢慢说出一些事情来。易经里有一句话：积善之家必有余庆。这不是在说大道理，是在描述一个真实的现象。一个人真心对别人好，真心帮人，不计较，不算计，这种人身上有一种气，就叫他正气。这种气会吸引好的人来，吸引好的机会来，就算他家里的风水差一点也无所谓，因为他这个人本身就是一个磁场，财气绕着他转。反过来也是一样，对自己身边的人刻薄，对父母不耐烦，对朋友斤斤计较，这种人身上也有一种气，这种气会把好的东西推开。风水能帮你调的是外在的环境，是气场的流动，但你这个人本身是什么状态，只有你自己能调。说到这里，我想多说一件事，这件事和冰箱有直接的关系，但很多人没想到，冰箱在风水上不只管财，还管家里的凝聚力。一个家庭为什么要一起吃饭？吃饭这件事，说到底是把一家人凝聚在一起最自然的方式。冰箱里装的是食物，食物是吃饭的原料，冰箱的状态直接影响这个家庭的饮食温度，也直接影响家人之间的情感温度。你家冰箱是不是常常空的？大家各吃各的，没有好好坐下来一起吃顿饭？还是冰箱里总是有新鲜的食材，一家人愿意花时间一起准备一顿饭，坐在饭桌上好好说话？这两种家庭气场完全不一样，财运的走向也完全不一样。台湾很多家庭，父母年纪大了，子女各自在外地工作，家里就剩2个老人家，那个冰箱往往是空的，就放一些老人家舍不得丢的隔夜菜，1、2罐喝了一半的饮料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每次想到这个画面，我心里就有点难受。下次回家不要只带个伴手礼放下就走，花半小时帮父母把冰箱清理一次，换上新鲜的食材，让他们开开心心的做一顿饭吃。这件事比你带多贵的东西都来得实在。父母看到冰箱里是满的，是新鲜的，心里踏实，你自己心里也踏实。这个踏实感就是这个家最好的风水。孔子说：己利利人，己达达人。自己站稳了，要帮别人站稳，自己通了，要帮别人也通。你今天学到的这些，不是只用在自己身上，把这个方法告诉你的家人、朋友，告诉身边那些正在为生活发愁的人。你把古人的智慧传出去，让它继续发挥作用，这本身就是积善，就是在为自己的家积累余庆。说完冰箱的功课，我再用几句话把其他几个地方点一点。这几个地方我简单说，你自己对照一下。有着改之，钱包，很多人钱包里塞满发票、过期会员卡、皱巴巴的纸钞，翻半天找不到要用的。钱包是你随身携带的小财库，你怎么对待它，就是在用行动告诉天地，财在你眼里是什么价值。真正懂得爱财的人，钱包里只放必要的东西，纸钞整整齐齐，面额从小到大排好，正面统一朝上，这叫财各归位。位正则气顺，鞋柜，门口是财气进出的第一道关口，鞋柜乱，鞋子堆在门口不归位，
气场就在入口处堵塞。堵是风水里最忌讳的状态。破了穿不了的旧鞋，定期清掉，不要因为舍不得就一直留着。破鞋是败气，留得越久，败气积得越深。床底，你每天睡在上面，床底下如果堆满了箱子、旧衣物、懒得整理的杂物，在风水里叫压命门。很多人睡眠质量越来越差，早上起来还是累，什么毛病都查不出来。床底往往就是原因。解法很简单，就是清空。清不了，至少要留出气流流通的空间，不要塞满炉灶。灶是一个家向上的火气来源，炉灶积满油污，火苗出来是歪的弱的，这叫火气受阻。每次认真把炉灶擦干净，让火苗燃烧得旺而均匀，这是主动给家里补充生命力的动作。还有一点，炉灶和冰箱不要正对，水火交战，影响的是整个家的阴阳平衡。如果格局改不了，就在冰箱顶上放那个6枚硬币红包，用金器在中间做缓冲。这几个地方每一个背后都有它的道理，但今天篇幅有限，有机会再一个一个细讲。你先把冰箱这一关做好，这是最核心的暗财库。这一关做对了，其他的跟着顺，你会有感觉的。最后我想说几句话收尾。易经里有一个卦叫做既济卦，水在上，火在下，代表水火各得其位，阴阳各就其所，是一个圆满成功的卦象。但是易经告诉我们，既济之后不能停，要继续保持警觉，继续维护这个平衡，否则就会走向危机，走向衰败。人生也是这样，你把家里的气场调好了，不能就此放松，要持续的维护，持续的调整，让这个气场保持活跃，保持清明。这是一辈子的功课，不是做一次就完事的事情。风水这件事从来不是让你坐在那里等好运。易经告诉我们，君子长气于身，待时而动。你把自己准备好，把环境调好，然后踏实地去做每一件该做的事，一步一步走，不贪不急不侥幸，该来的一定会来。一个人真正的好运从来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，是从你每一个小小的选择开始积累的。今天你决定走到冰箱前面，把那些不对的东西清掉，把那个装了6枚硬币的红包放上去，这就是你向天道发出的一个信号，告诉他，我准备好了，我愿意为自己的生活负责。天道感应到了，机会自然就会来。讲到这里，很多人以为今天的功课做完了，冰箱顶上清干净了，6枚硬币红包放好了，心里松了一口气，觉得可以等好运上门了。我要在这里再多说一件事，这件事很多人一辈子都没想通，但想通了，你会发现风水从来只是一个引子，真正决定一个人财运走向的是另外一样东西。我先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有没有观察过同一栋楼里住的2户人家，格局几乎一模一样，朝向相同，楼层相同，住的年数也差不多，但这2家的日子，一家越过越宽裕，一家越过越紧。为什么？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命不同。我不这样看，命是底牌，但底牌不决定一场牌局的胜负，打牌的方式才决定。易经里讲，命由天定，运由己造。运就是你每一天每一个选择叠加出来的轨迹。2户格局相同的人家，命或许相近，但运不同，因为他们每天在家里做的事情不同，对待自己生活的态度不同。我这些年走遍各地，看过太多家庭，
慢慢发现一个规律：真正财运持续走旺的家庭，不是因为他们请了多厉害的风水师，不是因为家里摆了多少开过光的东西，而是因为这些家庭里有一个共同的习惯，一个几乎没有人注意到，但在易经里有非常深厚根据的习惯。这个习惯叫做固定时间开冰箱。你先别觉得我在开玩笑，听我把道理说完。在易经里，时间和位置同等重要。系辞里有一句话：变通者，去时者也。顺应时机去行动，才能把气场的力量用足。我们前面说，冰箱是暗财库，财库的气是需要被激活的，不是你放好了6枚硬币就永远自己在那里运转。它需要你有意识地与它互动，去触动它，去让它知道这个财库的主人在认真过日子。什么叫固定时间开冰箱？就是每天早上在固定的时间主动去开一次冰箱，看一眼里面的状态，确认食材是否新鲜，确认摆放是否整齐，然后轻轻把门关上。整个动作不超过1分钟。为什么是早上？在12时辰里，卯时是早上5点到7点，辰时是早上7点到9点。卯时是日出之时，是阳气出生、万物苏醒的时刻。易经里对应震卦，震为动，为启动，为新的一天生机开始的那一刻。辰时前面讲过，是水库的时辰，是水气汇聚成型的时间。你在这个时段主动打开财库，是在用一天最好的阳气去触动你的暗财库，是在告诉天道，这个家今天开始运转了，主人是清醒的，是在认真经营自己的生活的这个道理。在易经的乾卦里写得非常清楚。乾卦6爻，从潜龙勿用到见龙在田，到终日潜潜，说的就是一个有为之人从沉潜到出现到持续努力的过程。终日潜潜这4个字，很多人以为是说整天都在忙，其实不是。他说的是持续保持警觉，持续保持在状态里，不因为昨天做好了今天就松懈。你每天早上主动去确认一次财库的状态，就是终日潜潜的精神落实在生活里最小最具体的一个动作。这个习惯，我在台中有一个做布料生意的学员，我就叫他阿秀好了。50多岁，生意做了20几年。他来找我的时候说，这几年生意还过得去，但就是感觉撑着，没有突破，每年做来做去就是那个数字，上不去也下不来。我问他平常有没有什么固定的生活习惯，他想了想说没有什么特别的。我告诉他，从明天开始，每天早上7点半主动去开一次冰箱，看一眼里面，确认一下，然后关上。他问我，就这样。我说就这样，先做3个月再来跟我说。3个月后他回来了，他说他也说不清楚是什么原因，但这3个月里，他比以前更清楚自己家里缺什么，买东西更有计划，不再像以前那样随便乱买，买了放到烂。更奇怪的是，他对生意的判断也变准了。以前遇到一个新客户，他常常摸不准该不该接，这3个月里，他几次判断都非常准。接对了2个新客户，其中一个变成了长期稳定的合作。他说感觉整个人的脑袋清醒了很多，做事不再那么浑浑噩噩。这不是奇迹，这是习惯的力量，是你每天用一个小动作主动和自己的财库建立连结，让自己对家里的状态保持清醒，然后这份清醒慢慢渗透到你做其他事情的方式里去。但是这里有一个细节，很多人做不到，就是固定时间，不是想到才去，不是心情好才去，
是固定时间，雷打不动。为什么固定时间这么重要？因为天道最讲究的就是恒。易经里有一个恒卦，恒为久，为持续，为不间断。恒卦的卦辞说：恒，亨无咎，力争，力有攸往。持续做一件事，才能亨通，才能无过，才能走得远。你今天做了，明天忘了，后天又想起来，这不叫恒，这叫散。散气是聚不了财的，3分钟热度是财运最大的漏洞。不是风水不好，不是命不好，是一个人做事没有恒心，天道自然不回应。说到这里，我要再延伸一个很多人从来没有想过的问题：冰箱里面放什么食材，其实也有讲究，而且这个讲究不是什么神秘的禁忌，是完全可以用五行来解释的实在道理。前面我说过，冰箱是金生水的造财器，它生出来的水是寒水，阴气偏重，要让这个寒水活起来，变成流动的财气，就需要在里面放有生命力的东西来调和。什么东西最有生命力？绿色的叶菜。绿色属木，木能疏通，能生发，能把凝固的寒气打散，变成向上流动的活气。你的冰箱里如果长期有新鲜的绿色叶菜，在风水上叫寒库逢木，冰箱里的阴寒之气被木气接住化开，整个暗财库的气场就从死水变成活水。反过来，如果冰箱里全是肉类、熟食、隔夜菜，没有任何绿色的活物，这叫纯阴无阳。财库的气是沉的、暗的、不流动的。这种家庭的财运特征是钱守得住但不增长，守成有余，进取不足，做事缺乏突破的动力，人也容易沉闷，缺乏活力。所以每次去菜市场买一把青菜放进冰箱，不只是为了吃，是在给你的暗财库补充木气，是在主动调和里面的阴阳平衡。这个道理说出来简单，但真正理解它的人不多。因为大家都以为风水是摆东西的事，却忘了日常生活里每一个细节都在参与气场的构成。还有一样东西，我建议每个家庭的冰箱里都要有，就是鸡蛋。鸡蛋是什么？是生命的起点，是一个完整的能量体，外圆内满，没有缺口。在五行里属土，土能承载，能稳固，能把各种气场兜住。你冰箱里有鸡蛋，就是在财库里放了一个稳固的土气，让寒水不至于过于往下沉，让整个财库的气场有了一个落地的力量。而且鸡蛋这个东西，在我们文化里历来是生机与圆满的象征。过年送礼要送，孩子满月要用，搬新家要带，这些习俗背后都是同一个道理，就是用鸡蛋的完整圆满之气，给一件事、一个家、一段新的开始打下一个好的气场底子。所以冰箱里如果有这3样东西，6枚硬币红包在顶上锁住财气。冰箱里有新鲜绿色叶菜调和阴阳，有鸡蛋稳住土气，这3个东西加在一起，才是一个真正完整活的暗财库格局。最后我想说，今天讲了这么多，从冰箱顶上不能放什么，到6枚硬币红包的原理和操作，到每天固定时间开冰箱的习惯，到冰箱里放什么食材最好，这些东西加在一起，看起来是很多个独立的细节，其实是同一件事的不同层面。这件事叫做认真对待自己的生活。易经里说，天地之大德曰生，天地给予万物最大的恩赐是生命，是生机，是不断生发的力量。你认真对待生活，就是在和这个生的力量对齐，
就是在顺应天地最根本的德性。你懈怠，你凑合，你把能量浪费在抱怨为什么运气不好，就是在和这个力量背道而驰。风水师可以帮你调整气场，但没有任何风水师能替你认真过日子。这件事只有你自己能做。从今天开始，走到冰箱前面，把顶上清干净，放上那个6枚硬币的红包，每天早上固定去看它一眼。冰箱里放一把新鲜的青菜，放几颗鸡蛋，这些事情加起来，每天不超过5分钟。5分钟是你给自己的财运打底的5分钟，是你向天道表态的5分钟。做还是不做，你自己决定。